走进现实生活，讲述离奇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欢迎观看陈风故事。山东的李成正在筹备婚礼，可就在结婚的前一天，作为准新郎的他和父亲一起装饰婚房。不料，当两人绑完气球后，父亲直接拿起一把锤子，活生生地将他锤死。而父亲的杀人动机让人觉得不可思议。28岁的李成正为了彩礼的事情和家人闹得不可开交。阿欢都说了，他们家没有什么其他的要求，只要想结婚，给8万块钱彩礼就行了。李成坐在沙发上，双腿大大咧咧地岔开，一只脚搁在了茶几上，仰着头对站在卧室门口的母亲说：你看其他家的姑娘，哪个不是要10多万的彩礼？就阿欢心疼我，只找我要了8万块钱。8万块钱对于我们家来说也不是一笔小数目。李母脸上有些忧虑，她算了算自家的存款，虽然有10来万，可那些钱是他们俩的养老钱。抛开彩礼钱，李家还需要宴请宾客，筹备彩礼，甚至还要装修新房，总的加起来又还要10来万，这钱可不计算，一算处处都要花钱。李母小心翼翼地开口：能不能少一点？这话一出，李成直接变了脸色，怒声道：不就是8万块钱吗？我知道你们有这么多钱，现在结婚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事情，你们都不愿意把钱给我，让我好好娶媳妇，我还是你们的儿子吗？妈不是这个意思。李母嘴拙的想要解释，又在他的态度下有些畏惧。8万块钱我们可以出，只是其他地方的花费我不管，反正我就是要娶到媳妇。阿欢要求也不高，碰到这么好的人是我的运气，你们只要帮我把婚礼准备好就行了。李成甩下这句话后就出了门，留下李母一个人在后面唉声叹气。2个月前，李成在相亲的时候相中了王欢，2个人谈了半个来月，就已经打算去结婚。对于他们2个年轻人来说，结婚不过是去民政局领个证就是了，但2家的大人却得为他们筹备婚礼，甚至准备婚房。这一系列的事情忙下来，整整1个来月，李家人都没有时间休息。现在李成又甩了脸子出门，李母只觉得头疼不已，转身去找了自己的老伴。不料李父却说出了这样的话：他想要什么，你给他就是了。李父早些年就认识王欢那姑娘了，知道那是个不错的孩子，现在他愿意来当自己儿媳，李父是一点反对的意思都没有。彩礼钱是个小事儿，婚礼都筹备到这个地步了，不差那一点半点了。李父拍板让李母去取了8万块钱，打算等过几天再给儿子。他们的婚期定在了29号。李父现在最重要的任务便是想清楚请柬要发给哪些人。当初他们大女儿李秋化名结婚的时候，家里来了不少人，有着现成的名单可以看。说曹操到，李父正准备去找女儿拿名单，李秋就带着2岁的儿子过来了。你肚子里还怀着一个孩子，现在咱家里这么乱，你过来干什么？刚一见面，李父就皱着眉头对他批评了一头。李秋知道父亲是关心自己，笑着回答：弟弟要结婚，我当然得过来帮忙了，只是不知道我能够帮些什么。你好好待着，就是对我们最大的帮忙了。李母亲昵地拍了拍他的肩膀。关于婚宴酒水的事情，我们打算下个星期再去谈，反正距离婚礼也还有2个星期。那行，有什么需要的就喊我。李秋点点头。转眼间2周的时间过去了，婚礼也筹备得差不多了。直到婚礼的前一天，李父突然把儿子叫过来，说：你们婚房里的挂饰还没有弄好，
我们现在去把气球挂上，你让妈去呗。李成不在意地说。李父声音沉了下来，气球那么高，他怎么挂得到？无奈之下，李成只好跟着他一起去了。两个人把铺在床上的气球吹了起来，然后挨个挂在了天花板上。对了，你和王欢结婚之后就要好好过日子，人也应该稳重下来了。李父苦口婆心地说，到时候你就不是一个人了，背后还有个家庭，也要去好好工作了才对。我知道了。李成不愿意听他唠叨，随口敷衍了两句，接着把最大的那个气球挂上去后，李成突然想起了一件事儿，扭头对父亲说了一句话，可他没想到接下来说的那句话直接让他送了命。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要做这种事啊？李家新房里，温吞了大半辈子的李母第一次对自己的丈夫出了手。只见李父的脸上有一个深深的巴掌印，他侧过了脸，沉默着不说话。而在1个小时前，李母刚刚做好了晚饭，正准备叫丈夫和儿子一块下来吃饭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楼上传来一阵敲打的声音。当时的她并没有多想，只以为是他们又在弄什么家具，于是回到厨房里去将灶台稍微清洁了一下。大约过了5分钟，李母将厨房收拾了七七八八，便站在楼梯口喊了一声：“快下来吃饭了！”没有人回答她。李母拍了拍手，将腰上围着的围裙摘了下来，又把今天才买的西瓜冻进了冰箱里。可楼上的父子俩还没有下来，李母有些不耐烦地在楼梯口又喊了一遍：“再不下来的话，菜都得凉了。”还是没有人回答。就在他准备上楼去看一看的时候，李父慢吞吞地下来了。李母注意到他换了一件衣服，走路间脚步也有些踉跄，忍不住问了一句：“你怎么了？”脸色看起来不太好。李父摇了摇头，坐到了餐桌上，目光直接落到了对面，那里摆放着一副碗筷。他们一家人一直都是一起吃饭，坐的位置也是差不多固定的。李母在喊他们上桌前，习惯性的将他们所有人的筷子都摆在了旁边。李成呢？他还在做什么？怎么还不下来吃饭？李母也坐了过来，随手拿起筷子之后，朝着对面的李父问道。李父动了好几秒，才艰涩地开口：“他不吃饭，他不会吃饭了。”李母没有听清楚他的话，只以为儿子又在忙着打游戏，或者是和儿媳妇聊天，所以也没有想着去楼上喊他。可在吃晚饭的时候，李父虽然手上拿着筷子，但是明显神情恍惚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，也迟迟没有落筷。李母摇了摇头，不想再搭理他，自己吃好饭之后就坐到了沙发上，打开电视看了起来。过了一会儿，李父突然倒了一杯酒，然后狠狠地闷了一口，直接来到了妻子的面前。“报警吧！”他说。李母没听见，注意力还放在电视上。“你报警吧，儿子被我杀了。”这句话传进耳朵里时，李母还没有反应过来他的意思，愣了好几秒，他才惊骇地瞪大了眼睛。随即，李母看了一眼楼上，又看了一眼丈夫，然后毫不犹豫地跑了上去，却不想竟看到了如此惨烈的一幕。新房里，红彤彤的床单铺在床上，可比床单更红的却是李成的血。他趴倒在床上，头上血肉模糊，鲜血已经浸满了床铺，甚至有一些流到了地上。李母呆住了，她的脑袋已经彻底转不过来，似乎理解不了面前这一幕。楼下，李父自己拨打了报警电话，电话另一头的警察听说他杀了人，立马开着警车赶了过来。随着一阵刺耳的警笛声划破夜色，好几个警察急匆匆地从车上下来，迅速地来到了李家新房里。“警察同志，人是我杀的，
尸体现在就在楼上。李父脸色苍白，眼神呆滞地站在门口。他将几名警察都带到了楼上，而李母也终于在这个时候反应了过来。她毫不犹豫地给了丈夫一巴掌，质问他为什么会做出这种事。李父沉默许久，回答：或许这不是第一次有这种想法了吧？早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我就有过。假如他不是我儿子的想法就好了。可是这一次，我实在忍不下去了。要不是他说了那句话，要不是他……李父仰起头来，眼角划过一滴泪。时间回到他动手之前，李父本来在帮忙整理气球，可挂完最大的气球后，儿子却扭头对他说：“李秋是不是又回去了？叫她老公给我买一辆车，不然到时候阿欢出行都不方便。”李成漫不经心地说着。听到这句话后，李父却咬着牙问：“你去年才从你姐夫那里拿了2万块钱，你现在又想让他给你买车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谁叫李秋对不起我呢？”李成理所应当地说。李父看到他这副样子，却再也忍受不下去，他直接拿起了放在墙角的锤子，毫不犹豫地砸到了儿子的头上。瞬间，李成直接倒了下来。李父没有要放过他的意思，狠狠地又往他的头上砸了好几下，连声音都没来得及发出，李成直接张着的嘴巴一抽一抽地失去了呼吸。你还不清楚吗？如果我不把他杀了，他会拖累我们一辈子。李父流着泪对妻子说出了杀人的原因，而在他动手的背后，始终还有另外一层更深的原因，那还要追溯到28年前。因为当时实行计划生育，李父的单位并不允许他们要2胎，可是李母怀孕了，李父又舍不得不要这个孩子，于是就在孩子出生以后，悄悄地将他送给了其他人。等到孩子8岁的时候，他们才终于将李成认了回来。但那时候的李成已经被那家人给养废了，简直是一个活生生的坏孩子。他从小到大都在欺负姐姐，只说姐姐抢走了他的人生。因为全家人都亏欠了他，所以大家都一直让着他。等到李秋结婚之后，李成频频去他家里要钱，甚至还有一回把外甥故意丢在了街上，差点就找不回来了。为此，李秋和丈夫之间也有了难以调和的矛盾。如此种种，数不胜数。李父其实早就已经对儿子不满，直到这一回，李成甚至还想着去敲诈姐夫，李父才终于忍不下去了。他对警察交代了一切，表示自己愿意认罪，顺从地被带去了警察局。而留在家里的李母看着空荡荡的房间，恍惚之间只觉得人生再没有了意义。最后，李父因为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，这个家庭终究落到个4分5裂的地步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陈峰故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